让神魔之塔看看什么叫一波起。来，少一颗水哦，靠北啊！看，少一波水一样一波起啊，你牛嘞！天降水柱啊，看他们一波起，各位漂亮！不是、欸，我问题是在第四关、欸、全版那个的问题、欸。哦，一样，我留一鼠哦，留水鼠了哈、哦。刚没有光哦，没有光珠哦，什么鬼啊？我没看到，刚没光珠哦。哦，这时候我还是秉持一个消整版的概念，原因是为什么？因为对，我要出击哈。啊，不是出击啊，出龙克了，搞不掉。流星珠，直接把它 KO 掉，直接把它 KO 掉。星珠多，你就直接把它 KO 了，千万不要留手了，对吧、啊？以前我们当兵最讨厌留守了。哎、欸，有攻击吗？哦，有。你最好要天降给我消掉啊！我靠，别啊，威力不够。还有谁啊？哦，这样够了吧？你这个天降啊！我靠，真的会生气耶！刁难人不想打了。其实风头你用石头跟他换也 OK 啦。巴比伦都 OK， 巴比伦你转注你自己实力六 combo 以上的都 OK。我说第一回合有没有？就是同样的一组颜色的珠子把它消掉，同样一组我们要多数哦，我们要多数珠哦，就是很多种属性珠啦，像那个暗的就可以消掉了，好悲啊！暗的可以消掉，哎、欸，暗的有没有？懂我意思吗？多数嘛，我们多数。啊、靠，我为什么消新珠啊？我不太依赖那个减伤了，我必须这样讲。等一下，直接消旁边一整排好了。丢呢？这麦变勇气了嘿，你抗爆数高一点，靠特懂哦。切不开就算了。有了还是可以啊，少一康。哦，他愿意流星给你，就活了下来。五回合，我也不断心，所以自己要掌握流星的诀窍。像我现在只要转一组星珠就好，他就会活下来了。哦，一组星珠哦，你听得懂中文哦，明白性？哎，听得懂，听得懂，一组星珠哦。OK 吧，我补7000多嘛，对吧、啊？这样 OK 哦，一组新珠哦，抗爆数自己拉高一下，自己拉高一下。欸，我觉得这时候因为我需要点攻击珠，所以我可以做两抗爆的新珠没问题。神魔之塔可不可以加你？欸，你可以邀请我，但是我不一定加，因为我人满了。所以，除非是那个有那个什么，那个很多天没上线的，我才会踢掉他这样。这时候把星珠全部消光光啊！像这时候消这样吧。哦，火珠跟暗珠都可以留。还为什么留给下一关用？我、哦、无法恢复敌死后生命声音哦。对，就是用力锤的概念啊，就是用力锤。嗯，没弄到的，大概是这样啊。神魔之我要活下去。安安安，队员首选要考虑什么？三维。队员首选就是三维，这样就好了，其他不用考虑太多。三维我看的是两个啦，回复力跟生命。
欸，对，伤害当然是也要了，但是你选种族下去，伤害就会出来了。迪亚布罗哦，跟各位推荐哦，迪亚布罗，迪亚布罗三位真的很漂亮，真的 ，pretty good。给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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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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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棒。哦，记得哦，自己靠一下自己的转珠哈，转珠实力不够就不要躲了，二四六七颗。七颗，刚我稍微数了一下，那珠子分布的不是很漂亮。干，这样就怕分配呢，可以让他缺火珠啦，我个人认为是这样，可以让他缺火珠，因为火珠往哪里攻击的，反正都断开啦。我都断光光无所谓啊！花鸟喂，给我没几颗哎、欸，好狠啊！你好狠的心啊！哦，这个有颜色，先把它弄掉哦，不然这回合变成无效伤害力，裂哭哭哦！怎么个哭法、啊？人家看我哭一次，不是看乱讲话，我才不要哭嘞！还缺暗珠，林老师哎、欸，干自己做天将啊！暗珠我自己做天将啊！通常做了它就不会粘上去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、欸。啊，粘歪了 ，OK 了 ，OK 了，有粘歪算及格了。哎、欸，怕你直直的没粘到哦。我这时候千万不能输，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要选八风王哦？靠北啊，这珠子谁做机关赢的？你不要算八风王，你靠用手转，有啦，有的人可以做到了，哎、欸，对，但是那个不是我，那个人不是我，哎、欸，那个人绝对不是我哦。有人可以做到把整版消了，跟我一样啊，嘿 ，somebody 啊，某些人啊，嘿，哇，有点危险哦，哦 ，OK OK， 四颗暗，按照我刚才经验哦，攻击珠够多就可以一波秒掉，所以我这回合我会绿攻击珠出来。杂珠、新珠都弄掉，每一组的杂珠、新珠都弄掉哦。关键有告诉各位喽，要各留一组哦，各一组哦。靠别，这光珠会不会那个数字会不会太奇葩了一点？哦，那个水珠我没有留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干应该会天降吧？你妈妈的没降，没降你没带波及他，我干，哎不行，没降我一定重打，我绝对不吃石头。我绝对不吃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要给他转呢？奇怪了嘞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对不对？有道理吧？然后我们这一波一波三百多万灌不过去，尾王就更不用看了，你就这样看就好了。哎、欸，我有时候心算快是有道理的啦。哎、欸，对，技巧都跟各位分享了。嘿、欸，啊，怎么用就看各位的思维跟逻辑哦。哇，这边哎，那个火珠哦，那个火珠靠背啊，想要多一坑哎，干，算了，就这样好了，龙哥慢动，没天降，好看一下哈、哦，落掉一颗哦。78，你看刚没漏掉69，现在漏掉一颗，今天78。旁边休息吧。哎、欸，尾王差不多刚刚好而已，我这样看起来，尾王差不多刚刚好而已。哦，手消六哦，一样、哦，六七断开哦。对啊，你六七断开很难呢、欸，我觉得正常队伍很难呢、欸，你不用八风干，难度是不是有点高啊，各位？开锁链，断一阶了哈，再来，好，很简单，我刚刚讲了，其实我在讲的当下，我瞄了一下观众，也有人的
诀窍跟用法是跟我一样哦。对，我绝对不会说我是以一当百的哦。是你们了，是你们。说自己程度也不差，对啊。干，说自己以一当百会不会太不要脸了？真的，真的，我真的没有以一当百，我真的，我只是万夫莫敌而已。干，更不要脸。哦，十排六就好了哈，最简单的方法。等下一关要攻击猪吗？我不要，我不要攻击猪。懂我意思吗？我不想要下一关有攻击猪啊。但是好像很难诶，干什么？只有火跟暗而已。我想看下一关可不可以有办法把龙科弄出来？算了，我觉得还是……哎呦，错解！消除符纸，消除火符纸，消除火，消除暗，四点几上啊？这干就全消了啊！你尽量消了啦。这时候既然你的特性是这样，就全消了。记得哦，消的意思是手消哦。等下现在不用消那么多颗哦，不用消六连击哦。哦，这个叠珠已经叠到一个极致了，请看一下那个新珠哦，这是传说中的四连叠法哦，看。说真的，原本心里真会好小，什么叠法你都讲得出来，四连叠法你也说得出来，神魔界的军师是不是漂亮？对啊，你们比较会转哦。不过你那个被曹操砍了，你觉得会掰？不会啦，应该是不会啦。我想一下哦，六 combo 以上才有伤害。好，全消。我就全消欸，欸，等下，这回我先不要消，这回我先把杂猪绿一绿好了。要留心哦，要留心哦。漂亮，漂亮，舒服啊！可是我一定要出手，干，做五颗，都做五颗啦。多做五颗，因为多做五颗，你下一关才会多出来。嗯，不用多啊，平百姓不用多啊，啊靠北啊，你只要做六康博就可以了，你只要做六康博，火猪那个什么猪全部都留一下，一二三，干好像少一康哎，林老师哎，啊送你一康啊，靠北啊，一二三四五，靠少一康 ，Oh my god， 你真会算哎，哦。哦，我算错了，应该是要算六康波。哦，妈你啊喂！刚刚产生一点小小的失误了，大家不要介意了哈。六康波我在，敢集中局面面看啊，你就把它绿光光了。我怎么知道会那么多阿里阿扎猪啊？二分之一嘛，哦，如果第二波打三之一的话，我来算一下，一五八五三乘零点四，六三四一哦，六三四一哦，来哦，还有天降，哎，对，还有天降，所以自己不要手残，记得哈，看一下哈。拱火有效哦，各位。啊，这个意思是怎样？我不打算毁了。你真有种哦，不打算毁呢哦。不要跟我讲断水珠，六三四二，没错。唉，乘零点。一五八五三乘零点六九五一，我刚刚就是被这个锤死的，二四六八十啊！我个人判断是这样啊，一二三四五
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二个攻击珠啦，一波带走，没带走还有一回合，对啊，如果不带走，干我也要死，所以一波带走。干，可是问题那个珠子看不太清楚了，我想一下办法哦。玩狠一点啦，咱们一波七过去要不要这样？一波七啦，好不好？各位帮我刷一波，帮我刷一波，火珠不够，一波七刷了就过了。让神魔之塔看看什么叫一波七。来，少一颗水哦，靠背啊！看，少一波水一样一波七啊，你牛嘞！一样一波七，来来来，各位。刷给他看，什么叫一波七的可怕哦！各位。一波七，那天降那个水柱就出现了，看了哦，对，完全看不到，只有七。龙克脉动，叠珠，天降水柱啊！看到没？一波七，各位漂亮，来吧！少一抗没关系，我们有一波七哦，一波七哦，一波七哦。少两康哦，少两康哦，少两康。欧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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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切！看我的节目效果，你竟然让我的欧讲不出来。牛总，抱歉哥，我再补一波哦。等下再补一波，等下再补一波，拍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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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干他太厉害了，干给我弄这干啊！木珠那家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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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补一波，补一波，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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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切，哦，还是有啦，这波七还是有它的效用的，这叫做什么？这是补尾刀的一波七，好不好？补尾刀一波七，谢谢各位，那波七刷的好。